就经常听我妈妈讲，长大以后不会遇上童话中的姑娘，而我依然坚定这个世界温暖着，直到经历过往才只是我幻想的童年的梦境，可笑的就像是乌云隐藏着外面的世界，漆黑着，而我依然是一个篝火者，说着说着星空突然变成黑色，想中篝火的我又会变得退缩，我曾抱有繁星，我才坚定地活着，接下来的故事慢慢仔细听我说，童年